夏天为啥要多吃姜呢？其实就是为了顺应季节的变化，通过饮食来调和我们的身体，以达到阴阳平衡。用淀粉煲姜枣糕是我用过的所有方法里面，我觉得最简单方便的，一个煮粥键就好了。夏天天热都喜欢吃冷饮呀，吹空调，姜枣糕不光可以对抗贪凉导致的一些寒凉问题，尤其是女孩子坚持吃，好处真的很多。姜我用的是云南的小黄姜，可以在网上买这种现挖现发的，就很新鲜，没有洗过，吃的也更放心。用薄一点的勺子把姜皮刮掉，因为姜皮是凉性的，最好不要放里面。红枣需要提前去核，桂圆肉我是自己包的，不喜欢也可以不放。比例就是我是放的1斤的红枣，然后配1斤的生姜，然后半斤的桂圆肉。姜还是要提前切一下，切成小块以后，然后再放到破壁机里。没有破壁机也可以用其他的料理机打，少加一点水，只要能转动就可以了。用果蔬汁功能给它打碎。打好以后，就用细一点的纱布袋子把姜渣过滤出来。不介意姜渣的话，其实不过滤一起熬也是可以的。过滤出来的这个姜渣也不要丢掉，晒干或者是冻起来，泡脚的时候还可以再用一次。小黄姜里的姜辣素、总酚包括黄酮都比普通的生姜要高，所以建议最好还是用小黄姜。如果喜欢那种很细腻的膏状的话，就把枣和桂圆用姜汁再放破壁机里，然后一起给它打碎，我就不放了。这个姜里面的淀粉也要全部都放里。红糖的话就看它的执行标准是 GPT35885的，这种的就是纯红糖，放大概250到300克的红糖就可以，因为枣和桂圆都是甜的。放进电饭煲，然后把这个拌匀以后就直接开煮粥键就可以了，就不用管了。不建议用煮饭键，煮饭键的话可能会溢锅，你看这个它会起那个密集的大泡泡。这是煮了半个小时的样子，就已经是这种很粘稠的状态了。盖上盖子，不用管它，让它继续把那个煮粥键煮完。煮好以后可以焖10分钟、20分钟的，然后用勺子把这个枣怼一下，它就是这种很粘稠的状态。如果你做好了不是我这种很粘稠的状态，就需要开着盖开蒸煮功能，然后让它再熬一下，把水分蒸发一下。熬好以后就趁热装到无水无油干净的瓶子里面，然后趁热把瓶盖拧紧，晾凉以后放冰箱冷藏，可以吃很久都不会坏。我做这些可以装500毫升的瓶子，可以装3瓶，然后大概可以吃1个半月左右。尽量在上午的时候就把它给喝完，放1勺到2勺，吃不了太辣的你就放1勺。我不喜欢吃枣皮，所以就没有打碎，这样冲完了枣皮就刚好就沉底了。桂圆肉是可以捞出来吃掉的。